你不要以为你扔铜钱呢、啊、就没人接，你看不到，因为这些东西到底它是真的是假的，说玄学是在古树这个地方是不能回避的。那么到底怎么去科学的理解一个东西，说前不久来的一个北京的一个大学教授啊，他到新加坡来出差，然后我请他到我这喝杯茶，他是一个很有名的教授，来的时候以后我们就在交流这个暗物质跟物质啊，这个关于鬼神界跟这个现实界的东西，他不相信，因为我们共产党这是无神论的，所以我们整个从中国开始我们都不相信有鬼神，我66年出生，那你很难让我相信鬼神，而老师你不信啊，我现在信得不得了因为你天天跟他打交道，你就知道是事实真相，不是一种假话。但是我师父教我的时候很辛苦，因为我们是66年出生，所以我们受到的教育全部是输入大脑中的软件，通通是无神论无神论无神论，你怎么可能信鬼神？所以每次老师一教我东西讲到鬼神，我说师父这个不教我，这是迷信的，我不学，我学那个别的，是不是？好，迷信的不学啊，你等着啊，他这就放弃了啊。因为你要等到你自己通的时候你自己知道啊，这是不是你信不信，是你信事实还是你自己信自己。我们现在很多人都是信自己，我认为没有就没有，我不是承认那个事实真相。就是我们所有的东西，佛陀告诉我们，我们要见宇宙人生之实相，不是虚相，不是你自己的事，说我要相信我不要相信，你那都错了，你那个叫牛，叫太牛了啊！这是禅宗叫骑牛图，你要把你的太牛给架住，然后使自己的小绵羊出来啊！绵羊是柔顺的，说在上帝的那个里面说，我们都是上帝的羔羊，为什么我们不做上帝的牛？然后那个上帝的羔羊，因为它柔顺，羊是柔顺的，然后牛是我要自己做啊！所以我们要 follow 天 ，follow 地 ，follow 的圣者。然后你就是顺顺的小绵羊，啊，他这个用这个来代表这个意思，啊，所以我当时就很牛，所以我现在跟中国的教授们在沟通阴阳两界的这个东西的时候，他们也很牛，我知道，因为我们都是同龄啊，都是这个文化大革命出生这一代啊，因为我们就一定不会相信鬼神，啊，然后我说鬼神应该是暗物质的东西，他说张教授你不可以这样讲。鬼神根本就是人的意识状态的一种幻觉，就心理的一种东西，根本是不存在的啊！这是科学为什么都不能证明啊？我说科学不能证明暗物质的存在啊，现在是只是推测暗物质的存在，不能展现出来啊。他说那你不能说把鬼神当做暗物质了。我说是好吧，我就不跟他争。刚好一看，哎，有一个鬼在空中路过啊，我就请他试法，然后把他给。请过来，请过来了，我就说你要不要试试鬼是什么？他说鬼是什么？他根本没有鬼，什么是鬼？我说你把手张开，我就把他手画了个十字，打开禅，然后把这个鬼就放在他的手。当然我缠了好几道，用这个捆仙绳把他缠了好几道，不然他太凉了，太阴。然后结果他放手就这样一沉。哎，他接到了，手很沉，然后又凉飕飕的，就看着自己的手，看又没东西，哎，觉得又有东西，还以为又有凉飕飕的东西。我问他，我说是什么？他说没东西。我说你手上有什么感觉？他说凉，啊，还是发沉，啊，我说是，那既然看不到，他又有，他是什么？他说不知道。我说是，那你给他命个名吧，因为科学家现在只给四大类物质。的名字，一种是物质，物质是可以看得见的，对不对？还有一种是什么暗物质，还有一种是反物质，还有一种是反暗物质。我说不可能是反物质，因为如果是反物质，你的手就没了，因为反物质跟物质一碰一块，冲一道光，这个物质也消失了，对不对？更不可能是反暗物质的。那么只剩一大类物质就是暗物质。他说：“哦，我回去研究研究。”这是我们功夫界叫体道于身呐、啊，这是你们修炼中的一个口诀，不是用自己的左思右想，啊，不是用自己的那个小聪明
我自以为是去完成它，还是体道于身，体道于行，体道于行，是你自己的手上的感觉不能骗，你自己心上的那个觉悟，那个当下的那一个觉或者那个悟，它不能骗。所以说，我们每一个人要自私一点。现在很多人认为我们现在的人很自私，事实上我们现在人没一个是自私的。为什么？你根本都是听别人的，你根本就没有为自己真正想过。你为自己的生死想过吗？你为自己的那个心灵中的沉淀的那个觉性想过吗？你为自己的真我想过吗？你所有做的都是这个为这个臭皮囊做的，别忘了这个叫我的身体，叫我的，这是我的手，这是我的头啊，是我的，叫 my， 不是 I， 不是 me， 不是主角。那么在你这个肉壳的身里面，那个是什么？那个真正的主宰你的身体的那个是什么？所以你要去找到那个，所以说佛陀说那个叫真我，他住在这个尸壳里面的这个真我的那个是什么？所以你要去寻找他，这样的人才真正为自己负责任的人。所以说我们今天根本都不自私，你根本都是被别人欺骗的，听了别人的再安排自己的路，你听了小学老师的、中学老师的、大学老师的、社会上的人，大家都这样认为的，你听了他们的，你从来没有自己反思过我是谁，这是 Who am I， 你要找这个，你要找到你自己是谁。那你的躯壳死的时候他去了哪里？他是否跟你一起死了？所以一个人是一个肉体加灵魂系统的，他说一个人死跟活你可以看到完全不同的一个形象。一个人活着，他身体上有微光，他有一个颜色，像他老态龙钟的啊，气色不怎么好看，但是你知道他活着死。一个死去的人，他再怎么年轻，但是你看他的时候，他死了，他完全没有那个活的神色。那你知道，同样的都是人，一个活人跟死人为什么不同？因为活人有电，死人身上没有电，所以他没有光。活人身上有光，活人身上的光哪里来的？是你的灵魂之光，是你的真我之光，是你的生命之光。那个躯壳里面死了没有光的是灵魂已经不在。所以说我们要寻找你的真我，这才是真正对自己负责任。所以这种真我的寻找，你不要听任何人的，张教授讲、雷老师讲都没有，你对自己负责任，用自己的身心寻找。就是身心不可两替，就是你的身心我不可以替代你，不但我不能替代，你的儿女都不能替你，夫妻之间也不可以替，就是只有你自己去寻找自己的，用自己的身跟心去寻找自己的真我，你就可以找到，你可以抓到的。所以我们通灵的目的是寻找我们灵魂的去处，到底我们的灵魂是去了天还是下了地，是否佛陀所说的六道轮回是真实的存在，天人阿修罗地狱畜生恶鬼道是否真实的存在。那这种只有通过补术通灵术，然后你才可以真正的体道于身体道于心的才能完成，否则你不能够真实的去。就像我刚才说的那个打铜钱打钱的一样，他怎么地都不相信，最后还是不相信。为什么？他很牛嘛，对不对？他不相信那个钱，他最后还是要相信自己的。所以我们经常起卦，有时候你们去抽签，那个签不好你们信不信？绝对不相信。签很好的，然后哇很灵啊，很灵啊，看老师很灵啊，签不好说不灵啊，老师这不是我。所以这个股是这个样的，所以是非常牛，要相信事实，相信事实。然后呢，这个股，然后下面呢的底数是什么呢？所以是心。心是一个什么学问呢？这个叫天文学。今天如果把它相对应，就是天文学。
那大家要知道，我们今天的人是否生活在地上，还是生活在太空中？一直以来，我们都觉得我们是在地上的人。实际上，早在5000多年前的黄帝时期，他就曾经问过他的师傅叫岐伯。那黄帝问岐伯，说是地球是怎么样的一个支撑？什么东西在支撑着地球？而岐伯对曰：大气举之，就是地球没有支撑点，周围都是大气把它扶起来。但是居然在1000多年前的哥白尼时代，欧洲的教皇居然烧死了他的学生布鲁诺。为什么？布鲁诺说了一个事实，说地球围着太阳转，太阳才是太阳系的中心，地球不是。大家要注意，一个全人类的意识，大家都认为的东西未必对。所以今天事实证明，那个时代的人是愚昧的，是错误的。但是假如你是生活在那个时代的人，你也会跟大众一样的愚昧，以为地球是中心，太阳围着地球。但后来才伽利略发明了望远镜等一系列的天文手段，最后才证明真的地球是围着太阳转，但是也没听